乡村爱情演员，今昔对比，刘晓光饰演赵四，赵玉莲父亲，王小丽饰演刘能，刘英父亲，多情的星星捧出了王亚斌饰演王小龙，谢永强女朋友，清清的河水在贺淑峰饰演谢永强大学生，天边赵海燕饰演永强娘，谢广坤妻子，于月仙饰演谢大脚，小卖店老板娘，老地方蔡维丽饰演王老七，王小萌父亲，我还在那老地方，蒋一山饰演刘英，赵玉田妻子，老地方呀，老吴云飞饰演赵玉田，花圃老板，那里是爱的天。李林饰演谢兰，谢永强姐姐，孙丽蓉饰演刘英娘，刘能妻子，唐建军饰演谢广坤，谢永强父亲，王小宝饰演王长贵，孙主任，王小虎饰演李大国，养殖场司机，严光明饰演刘云水，养殖场厂长。彩云接走了他。